是二零二零装备撑住啊！嗯，我怕尖刺，尖刺防火，防火要做什么啦？爆破兵剑士，哎呦，那弓好痛哦！又被挡住了。嗯。那现在有多少钱了？140。嗯，技能书，治愈雷神，狂暴瞬移飞舞，召唤无敌，找到了。我才刚换一秒。你有他一秒钟的时间。我射中的话，从来都没有射到人。哎呦！你死了！我死掉人。啊，不错了！我的牛排，请回来。剑士就在这。弓箭伤，强力四哦，太棒了！哦，他射一发好痛。哎，现在变成弓箭大战了吗？对呀、啊。把我牛排吸回来。强力士，强力士重击耐久，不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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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然后剑呢，锋利可以。嗯，我的保元箱怎么不见了？被炸掉啦！啊，被炸掉就没了。哎、嗯，保险箱？对啊，保险箱变成机岩了、欸。哦，之前就有的 bug 啊。为什么？人就有了、哦、很久了，是什么？二零零怎么办？我再去看一下，要下去看一下，我们又少一个人了，又要少一个人了。嗯，先，哎，旅行商人，这就，哎，我的弓不见了，再买一把。对，我这里还有多的，我这里还有多的，不要买，哦、不要买，不要买，这里有多的，我这里有多的，这边。好，谢谢。哇，强力三给我这么好的东西哦！有人在捞，猜我们老鹰。店里是不是哈记？不是。可是哈记在老鹰上面呢、欸。已经放弃了，有没有？他射得好痛哦！坐什么船？我想不到啦，小雨跑到我们家炸人，哈基在踩老鹰，那就没人了。那还有谁啊？对面根本没间谍，有没有？要、啊、不然就是说弃暗投明，直接变成对面的人吗？对啊，我想到唯一合理的方法是这个解答。嗯，哦，屏障，我想奇怪怎么上不去。不是这样吧？底下好多盾牌啊，为什么？我也不知道。我觉得总有天我一定会被这个屏障害死。有人瞬移了。嗯哼，我绕到哈基后面。看我怎么暗杀他！好，把他推下来。他们有火焰弓了。不、哦，
下哦，看一下。发光啊，有发光不能做事啊，发光太久了啦，手榴弹又来了啦。哦来了、啊、来了来啦！呜呼！怎么那么多啊？下水喽！下水喽！可能被我射下去了。呜呜呜！游上来！我怕。他被射到哪里去了？我怕。看到他了，想跑！不要跑！还想跑！得罪的方丈还想走，还想走，还想走，还想走！可恶啊！空降物资。都在中间哦。应该是吧。哎、欸，我把气丢到水里面去。哎、欸，两个都丢到水里面去，算了算了，随便了。船长跑进去了，小飞在你后面哦。小飞在我后面，哦、火焰弓哦。对，这么猛，哎呀，被射到啦！哎、欸，可是好像不痛。可是其实我还不然就是杠杠是间谍，他不知道他是间谍，也有可能。啊，好难玩哦，好累哦。对呀。哎、欸，射不上去啊！好像怎么回事？原来是有人在打我啊！我要溺死了，射不上去啊！呜呼！啊！不会痛哎、欸，巧克力弓不会痛哎、欸，会啦，对啊，假的。啊哦！哦，好痛，痛！哦，铜男弓好痛哦！痛、哦。痛痛痛！换个气，让我换个气。小飞在后面喽，好，这里小心喽。我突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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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突！哦哟，怎么那么多火？哎、欸，村民烧起来应该没事啊。哇，他们在这里。痛痛！我掉出去了，没事没事。这是谁？团团，巧克力，不要走，不要走！聊天室有人知道到底是谁是间谍吗？跟我讲就好。对面的间谍是谁？哎呀，痛痛痛！嗯，讲完好累、哦。要不要去拖弄他们的分数啊？趁现在在混战的时候。不去啊！一个手在桥上。坐什么船？坐什么船？坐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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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谁准你坐船？有嚣张啊！谁准你坐船？谁准你坐船了、啊？哎呦！不不不！哎，手机爆了！手机爆了！啊啊！东西被清掉了。对。下去捡装。没了吧？二零说东西被清掉哎、欸。嗯？可恶啊！没有东西，什么都没有，装备什么都没有。对，没关系啊，最好巧克力的神装不见了。对啊，而且我的装备降阶了，重新买回来。哎，不对，现在不能换。小雨点名点到自己，他又不是国王，叫小雨点干嘛？这只有国王可以点啊！对啊，哒哒，嗯，啊，回来了，你回来了，你太累了吧？你怎么没做事啊？有啊，我把巧克力打死了，他没装了。你打的、哦？你打的。可惜你晚了一步，不然我们宝石也可以捡到。可惜。对啊。不是，你知道最好笑是什么吗？他们第一天叫我点名，你知道我点到谁吗？点到你自己啊！没有错，太准了吧你！然后我想说，然后结果时间太短了，他们还没选我，就第二天了。
你也太准了吧！这个里面漏水，好烦哦、喔。这个点名实在是，哎呀。对啊，今天点到自己。你这点名是不是有问题啊？这么准？不是啊，我就看着 table 点哦、喔，然后就说，那个巧克力开始是，然后后来学到哈基所以这两个要排除哦、喔。我说，哦，好哦、喔，就点到自己，超好笑。你是不是有问题啊、嗯、你这个点名。哎、欸，请问你要不要勾啊？我有一个火焰强力士的勾哦。你是有射过我？我是强力士。我那时候在老鹰上面，是不是你射的？哇！不是的，是巧克力射的。你知道多屌吗？那时候只是随便点个瞬，你就射在哈基后面。超强的。可以。要怎么上去啊？这个好难走，应该怎么弄？我们家漏水问题还没解决吗？我们那个水不知道怎么补，你知道吗？在哪里？我来看看。水直接涌进来的那一种、欸，哎。对啊，哇，我看看。而且你知道这次哦、喔，我还没当，还没那个，不是第一天有那个吗？啊、那个什么选举日。嗯。选举日之前我都说，哎、欸，我就投杰克啦。嗯。知道为什么吗？为什么？他得失心太不重了，让我觉得很可疑。他一死掉之后，哦，说你一堆绿宝石喷了哎、欸，我说，我就想说，可是他们只捡到一半回来而已，嗯，没有呢，那时候全部捡走了不是吗？没有没有，有因为团团要拿给巧克力，可是巧克力的包包满了，所以只拿到一半、欸。哦，其他都清掉了。你看，人家得失心太不重，会让人家起。真的太重太不重都很容易有问题，都有问题，做自己就好。都有问题啊，都不行啊。这个鱼菜也是没分数的，是不是？没，没一斤苹果。哎、欸，刚刚团团真的哦，开始逃掉，真的超凶的，一直吃苹果逃掉，很讨厌哦。然后我就觉得。杰克一直在帮团团把团团打走，越打越远。我说：“对你不要再打了，你越打越远的啦，你打太远啦。嗯”嗯，好，我把团团打死了。有装有装，快来装，快中间中间。减装减装减装，他的弓好像不错，刚刚被射了一下，蛮痛的、哦。他的弓还蛮痛的。哎呀，船修了我就不会上去了。谁偷打我呀？继续传球。来啦！哎、欸，我要当这个乱世的富豪。啊！我死掉了，等一下，中间中间，看到你的装了，我看到你的，这有看到一个对象喷出来了，对，我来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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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旁边有哈基在上面打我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我是深海漫游跟水中呼吸都是三等。好，我想说，你怎么在那边沉那么久都没事情？哎，有刺杀扎丹克，哎，不对，我就是扎丹克，白痴哦。270，掉了掉了，都在家里了，没有箱子。270秒。很难射我啊！啊，随便了、啊，都丢下自己了。啊，上不去啊！他挤在中间堵我啊！还有几秒钟。你看啊。我也不知道。还有30秒。啊！我冲得到中间吗？你就走过去，走到哈基这边就行了，就成功了。我破土了。啊！加油加油！哎，水中爆炸术是没效啊，没有用，没有啊。等一下，有自杀炸弹客在偷偷靠近我、哦。这真的是，我帮的是我啦，可是我现在被他们整个弓箭锁在中间，完全上不了岸。有点讨厌。是要爆了没啊？哦，有了。哎，我炸死两个人还不错。哎，可以。哇，好痛。哦，掉在下面东西还在吗？嗯，不知道，要看一下哦。到处找找，喂，走，放歌。哎、欸，我这地图要怎样放歌？动，我在赚分数喽。好的。啊，我决定关卡了。我唯一做的事情就是带了钱回来而已。走。哎呦，又落水了。你刚怎么杀掉巧克力的、啊？啊、就拿那个啊炸弹，我跟他讲说，哎、欸，你要在这边打吗？有在炸平台、欸，这样我们就好打陨月、欸。哦，然
然后嘞，就真的上去，然后就站他超近，然后丢他手榴弹。啊，应该是狂骂你吧？这个我你之类的。没有没有，我叫他站上去，他就说你不要偷偷丢手榴弹丢我。我说不会，我怎么会这样？站上去都是丢他。他说我还有无敌哦。我说嗯，我想算一下，他无敌还没好，可以可以可以丢。痛痛痛到放弃，痛。走走走走走。可以的。来啊，来我水下玩嘛。难玩难玩，我刚刚一度怀疑，不是像难玩，是刚刚当上间谍不会玩，不是啦，是我啦，是我。嗯，如果是刚刚好，搞不好还比较好当。我太一直被关注着，好好难过，挖到中间也要去深努力。像难玩，像难玩。嗯。没钱娘子买牛排，只能啃苹果了。哎呦，吓死我了！嗯，等我下来玩，下来玩，下来玩。哇，我们还是超过他们，他们追不到我哎！我在水里好好玩了、哦。哇小雨，小雨，国王啦！哎，我一个归国变国王，什么鬼啊？耶、yeah ！终于打过了。嗯，他们全部都在。都在底下跟我玩呢、欸，哎、欸，那我那我所有人都在追你，是不是？对啊，因为我在猜他们的那水下屋啊。他们刚来的、啊，太渣、啊！行吧，多换一点。好，耶、yeah. ！